你昨天晚上都在这里吗？回去了。挂没了。什么？你又去哪里搞来的蜘蛛网？一脸都是蜘蛛网。我给你擦掉。先吃一个布丁。吃完啦。桃子，小宝宝，好吃吗？还要吗？哪只猫咪抓的老鼠呢？丢在这里呀。斑鸭，你看见老鼠了立马就站起来，想吃啊？想不想吃？给你。西瓜，给你送饭。